微言浅语，我用一些细碎的语句来勾画一季又一季相思的泪痕。一，夜色阑珊，落寞流年，恍惚间，一个熟悉的身影划过青海，飘然流过那一瞬间的记忆，定格一个永恒的底片。伸手揽入，却发现你藏匿的无影踪，忧伤再起，洒落一地的细碎记忆，是泪的一抹碎影，漂洗了一世的怨恨，留下旧时斑驳的落寞。二，想念，是你给我的苦，多少个夜里，梦境里总是你的消息，杏花微雨，你披裙一间秀罢，身着旗袍，手执花板，走在江南的巷口，渐行渐远，你的身影蔓延了我的喜悦与悲伤。三，忧伤漫过岁月的河流，我用一些细细碎碎的语句来勾画一季又一季相思的泪痕，你的声音婉约在我旖旎的梦中，我总是因为你而感动。四，站在记忆的河边，叹时光流年，那穿越时空的美丽邂逅，总使我轻声叹息而落泪，那绚丽的一幕一幕，一点一滴流淌在心间，滴滴滴落在我的梦里，化作我眼眶里的泪花。我守着想你的心，落着似你的泪，我一直在渐起的风中独自起舞，摇曳一笔细碎的影子，倒影在岁月的河里，舞一段柔情似水，诉一曲相思泪，今夕是何年，不枉此生只为君而舞。六，此生用浅浅的盼点最嫣然的笑脸，静静的等待，想你还是那么美，像冰封了的玫瑰不曾枯萎，心随君影翩翩舞，只为尘世一抹情，这一世思念为你绽放，这一世红颜为你盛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